国内知名女性弃养这个事情啊，代孕弃养，男方和女方其实他只需要拿旅游签证到美国来接受这个。欢迎来到我们的 US Law 北美法律第一频道，记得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获取最新视频。各位好，很高兴今天受到邀请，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赴美产子和赴美代孕背后的移民法律的问题。那么最近大家有关注国内某知名女星啊代孕弃子这个新闻哈，吵得沸沸扬扬的。我们今天先不谈这个代孕本身的这个合法性问题，我们就说一下它背后的美国移民法的问题。那大家知道美国呢，它这个宪法有一个权利叫出生公民权，就是如果你出生在美国的这个土壤之上，那么美国就会给你美国国籍的这个身份。那么很多外国的妈妈们可能就为了让自己的孩子获得这个身份，就纷纷到美国来产子。像美国这个月子中心这个服务啊，什么一条龙服务，现在也是比较成熟啊。这就涉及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到底用什么样的签证到美国来进行这个产子行为是合法的其实在之前呢，这个没有法律禁止说 B2 不可以到美国来产子 ，OK， 这地方是片空白。但在2020年1月份的时候呢，特朗普他颁发了一个新政，他就说我们国家的这个宪法的出生公民权不能被这些外国的孕妇来滥用哈，那这也并不符合立法的精神。所以的话，你要是说为了让自己的孩子获得国籍而到我们国家来生子，那这个是禁止的啊，还可以有这个理由来拒签。但实践当中的话，大家其实也会看到，这个判断起来还是很困难的，因为你很难真正判断一个产妇她真实的目的是什么。有可能人家并不是想让自己的孩子获得美国身份哈，只是说为了享受美国比较好的这个医疗服务，包括这个产科啊、妇产科这块的服务和技术，对吧？来到你国家来生产，因为他可能自己的国家有一些医疗设备和技术上的限制，或者说这个产妇自己的什么高危的这个情况可能不太需要比较好的这个医疗手段哈，那他可能到美国来只是为了享受这个服务。另外的话呢，有些妈妈她可能真的是怀孕的时候来美国想旅个游散个心，她并不是为了把孩子生在美国，那她可能之后还会回到自己的国家去生产，对吧？就在实践当中判断一个产妇真实的目的是什么，是件非常困难的事情，而且在你不违反别人隐私的情况下，你也不好意思就去问她你是不是怀孕了，对吧？你给我看看你到底怀孕多少月了，这个东西其实操作上是非常困难的。这个地方也给大家一个提醒，就是说你的这个来美国生产的意图到底是什么？这其实是领事馆官员会考察的一个重点。另外就是说到这个国内知名女性弃养这个事情啊，代孕弃养，其实它还跟刚才我说的这个案例不太一样。那么它代孕的话，本质其实就是你到美国来，通过这个比如试管婴儿的这种手术哈，然后你提取这个精子和卵子结合以后，把这个受精卵移植到一个美国的这个孕妇这个母体之内，然后这个提供卵子和精子的这个男女双方，他其实并不需要在孕期期间留在美国，他可以回自己的国家，等到孩子出生以后，他可以过来再 pick up 这个 baby。在这种操作当中的话呢，这个男方和女方其实他只需要拿旅游签证到美国来接受这个前期的试管婴儿的这个治疗就可以了和诊断，他并不需要就是长期在美国待着。所以这和我刚才说的这个在美国产子呢，情况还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在审理当中，对于这个领事馆他对于他的这个审理标准可能也是不一样的。目前并没有就是法律限制说你不可以到美国来合理的接受医疗诊断来获得这个受精卵哈。所以的话呢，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我给大家一个小的建议，不管你是来代孕也好，还是说你来这个美国生子也好，其实你还是应该在申请签证过程当中诚实的把你这个需求说出来，对吧？然后你把证据罗列出来，比如说你跟医院的这个预约信呐，对吧？然后你的银行里有足够的这个钱来支付整个这个治疗的费用啊。另外就是你这个治疗结束以后或者生子结束之后，你可能会立刻回到自己的国家，让返程机票类似的证据。所以你只要开诚布公的、比较真实的、合理的去讲这个故事，我是认为你的签证还是很有可能会批准的。最怕就是说你这个不诚实，对吧？然后让移民局怀疑你的真实动机。比如说有的妈妈大着肚子了，那很明显的大着肚子呢，然后说来美国旅游，那这个人家面试官很有可能或者海关他有可能不相信你是真实的，这就是我给大家建议。另外，我想提醒大家关注一下政策变化，那不同的这个总统他这个理念不一样哈。现在拜登执政的期间会不会推翻特朗普之前的新政，然后取消这个关于这个赴美生子的这一方面的限制的这个
规定呢，也是很有可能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希望大家也可以持续观望法律的变化。那如果我这边有任何新闻，我也会及时给大家分享。OK， 谢谢大家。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那就帮我们订阅、点赞、分享吧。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你的法律问题，我最关心。